觉？没有啊。哦，那个哇，这什么飞车党啊？哇塞，全部都机车哎！是哦。哇，这么多台，至少上千台吧？哇，还没完哦！这么多台。哦。那你中午吃饱了没？吃了点。吃点啊？好，我中午还没吃啊。好。那你干嘛不吃呢？没有，我想说要不要就是带你一起去吃或怎么样？我不知道你吃了没。我就吃了一点水果。你在睡觉？你没有在睡觉啊？听起来怎么那么累？没有啊。OK， 那我现在10号110现在。OK， 那我快到你家。10号刚过110，然后现在那你要那就一起出来嘛，去这边看电影嘛 ，right？ OK。